8+2564599，8+5125299，搭载去年 iPhone 16 Pro 同款的 A18 Pro 手机芯片，这样一台苹果电脑，而且是新品，你会买吗？这就是苹果最新推出的 MacBook Neo。我知道这个玩意一出，肯定会有很多数码圈的朋友开骂，但是不可否认这确实就是目前带屏幕的苹果电脑里面最便宜的一档。那虽说吐槽很多，但是我觉得我们大家基本上会有个共识，这玩意卖的应该不会差，尤其是算上教育优惠还有国补，它最低的价格能够下探到3000多块钱，所以这注定是一台走量的机型。我觉得还是挺值得我们来聊一下的，因为聊的点其实就一个，花最低的门槛进入这个 Mac 的生态，你获得的体验能不能接受？毕竟你想，你花1万多买台 iPad， 你得到的还不是真正意义上的桌面系统，只有 iPad OS， 但 macOS 确实是一个经过验证的好用的系统。所以虽然它的性能比 iPad 还要差不少，但是它就是有 macOS。我们不禁要问出这个问题：这台 MacBook Neo 到底牛不牛？好了，谐音梗，要是真有头牛就好了。我得先和各位说一个很奇怪的情况，我们视频刚撰稿的时候 MacBook Neo 的价格是4000多，补贴完是3000多，很符合逻辑对吧？但是我们视频做到一半，现在我们发现有的老哥居然全新的补贴补出了2592块钱，这个真的太离谱了，就是完全突破了我们正常撰稿的这个价格逻辑。所以如果你真的能补出这个价格的话，你可以当做我们接下来讲的所有 MacBook Neo 的缺点都是汪汪叫。但是无论是什么价格，了解一下它的局限性总没有错。我们先来看看 Neo 的外观。 Neo 的整体尺寸和重量其实是和13寸的 MacBook Air 差不多的，那 Neo 甚至还重了一点点，是1.2公斤。但是打开以后你会发现 Neo 的屏幕呢要比 Air 再小一点， Air 是13.6英寸， Neo 是13英寸，两者是看得出差异的。那 Air 的边框会更窄一点，但是反过来说 Neo 它现在没有了中间的刘海， 1080p 的摄像头就藏在了这个边框里面，我个人觉得是它的加分项。那和之前的老 Mac 比起来呢，那边框整体还是缩减了不少的。这块屏幕的面板也和 MacBook Air 是同一块，500尼特的峰值亮度，同时有着视网膜屏，也就意味着它的 PPI 非常的高，所以看不到什么像素，整体非常之清晰，相当锐利。反正这是相比同价位电脑很核心的一个优势。那唯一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虽然Air 和 Neo 用的是同一块面板，但是苹果在色域上就是砍了一刀， Neo 只支持 sRGB 的色域， Air 支持 P3， 这听起来真的有点难以置信，为什么要砍这一刀？但实际日常使用中呢，你说这个广色域用的有多少？我觉得是不多的，大多数的 App 还有场景的色彩都在 sRGB 的范围里面，所以除非你需要做专业的调色或者印刷这些工作，那确实需要它，但你也不会买这台 Neo 电脑，对吧？所以就我不知道为什么苹果要做这种砍了一刀的这种事情，就会让你觉得，就你完全可以给我，但为什么不给我？很奇怪。反正总的来说 Neo 的屏幕还是会给个好评的，真的还是挺不错的。那做工方面，你依然可以相信苹果，我们也替你掰了，替你压了。结论就是整体的机身非常结实，这个做工没有减配，配重也比较合理，依然支持你单手来开合这个笔记本电脑。这是一个很小的点，但实际使用中还是挺实用的。那不过这次它因为采用了60%的再生材料，材质的质感明显会不如 Pro 和 Air， 你能够看到有一种拉丝的金属感，在光下面看起来是有一点点不那么优雅的。那4种颜色里面，我不知道你喜欢哪种，我个人会推荐粉色，我觉得是我最喜欢的。这个全新的柑橘色，我觉得看起来有点偏绿，不是我个人最喜欢的，但看起来很多朋友很想买这个颜色。同时这次键盘苹果也说做了一些新的创新，那核心的创新就是它采用了同色系的设计，就是键盘的键帽呢现在颜色会和你的这个外观有点接近，这是创新，但是它没有了背光，这一点比较可惜。打字手感方面没有什么问题，回弹也都不错。那另外的话，512GB 的版本才有指纹识别解锁，如果你买256GB 的，它就是一个普通的锁屏键，所以解锁电脑你必须要输入密码或者用 Apple Watch 或者别的方式去解锁它。那电脑除了打字，除了解锁还需要什么呢？它需要鼠标。那笔记本电脑没有鼠标一般会用什么呢？会用触控板。这就说到我们的重点了，这次这个触控板非常逆天，它居然破天荒的没有采用苹果的震动马达，所以它这块 Haptic Engine 是没有的，它是一个物理层面按得下去的这个按键。上一次出现这样的设计的 Mac 应该是11年前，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是2015年。
那个时候的核心宣传点是他们总算替换掉了传统按下去的按键，换成了这个震动引擎。然而过了11年 MacBook Neo 又回到了纯物理按压的方式，这个是我个人觉得比较难受的一点。虽然说它触控还是很精准，按压也很精准，没有什么问题，但是你在用的时候是能感受到它不如那个 Haptic Engine 带来的震动反馈来的有力和准确的。压下去的时候边缘会漏缝，会有点像跷跷板一样，反正我个人觉得这个有点遗憾。那如果说前面这些你都能接受，那接下来我吐槽这个点，你可以看一下你能不能接受。MacBook Neo 有2个 USB-C 接口，其中一个接口是 USB 3.1，速度还不错，但是另一个接口居然是 USB 2.0 接口，这是什么意思？USB 2.0 是在2000年，就是2000年这个整数推出的规格，距今已经26年了，它稍微再努力一下就退出21世纪了。但是这是苹果最新的产品，我真的很难理解。我在采访的时候也问了他们苹果的高管，到底是什么原因？那看起来似乎是因为芯片那个硬件的设计导致的，它只能有个3.1和2.0，这个 USB 2.0基本上只能用来充电，最多接一个鼠标。反正我觉得这个影响还是挺大的，这意味着你很难进行双向的数据高速拷贝，比如从存储卡拷到外接硬盘，那买这台电脑你拓展坞就基本上是个必选项，会比较灾难。那多提一嘴，上面的口是 USB 3.1，中间的口是 USB 2.0。那苹果比较好的一点呢，是它能够检测你把哪根错的线插进了哪个错的口，所以会提醒你插错的概率不是很高。那它的充电速度也值得我提一嘴 ，MacBook Neo 配备了先进的20瓦充电，它的峰值功率在30瓦左右，你敢信和 iPhone Air 的充电速度是一样的？没错 ，iPhone 17 Pro 手机充电速度比这个电脑要快，它也不支持真正意义上的快充，会让人有点无语。从20%到充满，大概要花你2个半小时的时间。那另外续航方面，官方宣称16小时左右的视频回放，我们反正用下来感觉日常使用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其实电池还挺长的，但是难免会让你有点膈应的点是，你把它电脑拆开一看，你会发现它只配备了一块36.5瓦时的电池，几乎同样的尺寸，同样的重量。MacBook Air 13寸，它的电池容量是53.8瓦时，而且还比 MacBook Neo 要轻。那说明苹果肯定是做得到的，但是 Neo 就硬生生放了一个30多瓦时的电池。但凡它加成50瓦时，它的续航会变得超级离谱，但是没有。音频方面 ，MacBook Neo 保留了3.5毫米的耳机接口，不支持高阻抗的耳机也还算合理。Neo 在机身两侧配备了2个扬声器，支持杜比的全景声，还有空间音频。那音质与其我来说，不如你实际听一下。我们准备了一个人头麦克风，你可以来对比一下它和别的机型的区别。那好，讲完了这些机身设计的优点和缺点，我们来看看大家最关心的这颗芯片 A18 Pro。至少在过去的历史之中，如果我记得，所有用手机芯片所谓的超级本电脑都失败了，几乎没有一个是真正意义上成功的。那么到了苹果，这个奇迹会上演吗？A18 Pro 虽然听起来很离谱，是一个手机的芯片，但是本质上它的性能其实是接近于 M1 芯片的。这样一想的话，倒也没有这么离谱，甚至单核的频率比 M1 芯片还要高。但是让我感觉意外的是，这个芯片居然不是满血版的，它比 iPhone 16 Pro 还少了一个 GPU 核心，内存的话也直接锁死了8个 GB， 没有任何的扩展空间。那当然，我们最终还是看实际体验，我们做了几种测试。那视频是我们比较重视的一点，因为我们就是个做视频的公司，同时回放3条 4K 60帧索尼素材 ，MacBook Neo 就播不动了，但是1条或者2条都还是挺顺畅的，所以只能说你用它来剪手机，还有大疆 Pocket 这样的素材，你发个短视频，那它是可以胜任的，没有问题。但是如果你同时打开3个大型的应用，或者稍微多开一些界面，那你会快速吃满这8 GB 的内存，然后Neo就会懵逼。那打游戏能打吗？你打小丑牌什么的肯定是可以的，但是大游戏你就不要有预期了，还是会掉帧的。那因为现在是 AI 时代，你肯定要问 AI 能不能够跑。那大多数 AI 模型本身就是云服务，所以跑肯定能跑。
那 OpenClaw 我们也试着部署了，也没有什么问题。那有个小的细节就是 MacBook Neo 没有摄像头的偷拍指示灯，所以逻辑上，假如 OpenClaw 被黑了或者出了问题，它是可以偷偷拍你照片的，你会很难注意到。那如果你担心隐私的话，最好在物理层面遮挡住摄像头。那最后还有一点，就我不确定是不是适配的问题，就是我们发现 MacBook Neo 会在非常简单的操作上，比如说一个简单的思维导图，你图片稍微多一点，它会出现像这样的卡顿，这我感觉真的不是一个正常的情况，希望之后的固件可以修复这个问题。所以，就总结下来，就是 MacBook Neo 其实对于日常办公、基础设计还有轻度剪辑，尤其轻度剪辑它都没有问题。这个对于这个价位的电脑来说，其实很厉害了。但唯一的限制，我觉得不是它8GB 的内存，不是它的这个芯片的 CPU 和 GPU， 而是它的硬盘。因为你想，本质上它定位的学生党，并不意味着产生的数据更少，但是它目前只提供了256和512两个选项。你想要更大的存储，你得用外置，但是外置存储又被它一个接口的问题给锁到了，等于各个地方它都会绊你一下，这个感觉很难受。那既然讲到了外部，这次苹果也发布了这个新的 Studio Display 和 Display XDR 这两块屏幕，我得说真的非常的好，虽然价格不怎么美观，但是这个屏幕是没有问题的，在行业里面数一数二。那这后你肯定会问了，全新发布的 Neo 电脑一定会和屏幕适配吧？我们替你试了，插上去它能点亮，但是它的分辨率会掉回 4K 60帧，即便这个屏幕能做 5K 120帧，但它只能做到 4K 60帧。那当然，这也不是Neo专门的问题，因为苹果的 M1、M2、M3 芯片都推不动这块全新的屏幕。如果要最好的体验，至少需要 M2 Max 这个芯片才可以。那像这次新出的这个 M5 Pro 和 M5 Max 的 MacBook Pro， 那确实他们和这个 Studio Display 和 XDR 搭在一起非常的强。反正这个屏幕是为他们准备的，不是为Neo准备的，就别想了。所以这基本上就是这次苹果发布的这些新的 Mac 了。这台 MacBook Neo其实啊，就虽然听起来很奇怪，就是我在心里其实是认可这个产品的，即便我吐槽了这么多。因为你想，我们看我们视频的人，就你其实对数码很感兴趣，所以你很清楚行业里在发生什么。但是我们稍微想象一下，你回到18岁，你是青春的，你刚刚走入校园，说不定你我就会买一台游戏本啊，但是你身边的伙伴们很有可能会选这台 MacBook Neo， 所以我觉得各自的选择没什么问题，尊重各自是最好的一点。那 Neo 其实现在最大的对手是前几代的 MacBook Air， 因为你想 M2 芯片的 MacBook Air 渠道价现在也掉到了3000多4000块钱左右，所以你会选什么 MacBook Air 还是 MacBook Neo？这就是我们这期 MacBook Neo 的上手。如果你有朋友喜欢这台电脑，一定要转发给他看一看，也许会对他们有很大的帮助。也记得给我们点赞、3转发，这会对我们很大的帮助。那么我们下次再见。